新闻大白话现在网络上也看得到 ，YouTube 上面就可以订阅，而且你按小铃铛的话，我们随时只要开播，你都会接到通知。嗯，好，除了这个网络上你可以留言之外呢，可以打电话到我们的节目当中，2656-2700。现在线上的是屏东的蔡小姐，蔡小姐请说。Hello， 蔡小姐。嗨，你好，是哈。我现在要讲就是说，那个郭董事长啊，郭台铭啊，哈，他因为他那时候在鸿海的时候，他跟我们讲说，如果说股票没有到200块，他不会退休。我就是因为那时候，因为他说，就因为说要到200块，所以我就加码下去买。那现在股票只剩下今天是70几块，对不对？七十多一点点、哦。那这样子怎么对我们交代啊？我是加码下去的。嗯。哇，这真的，谢谢屏东的蔡小姐，这可能真的要问一下郭董了，好不好？下次我们记者如果去访问的话，可能真的要问一下郭董股票的问题怎么解决哈。下一位上线的是高雄的邱太太，邱太太请说。啊，两位主持人好。是。啊，我请假替阮市长做唔甘的，你知不？因为哈，伊做假呢，哈阿红一直攻击的。郭董哈，你要选总统哈，唔是要抢订单，唔好不择手段。杜子成、杨秋兴，你甲做郭董都算拢无要紧，但是唔好一直口出恶言相对。你倒看韩国瑜啦，你郭董敢会当当选总统，对不？好、哦，君子之交不出恶言。韩国瑜一直咧包容因，啊，你一直咧攻击伊，啊，伊以后啦，杨秋兴有倒一栋敢收留你啦？做情做好人，唔好用套的。无错，才有结婚。教你做人的道理，唔好阁乌白讲话啊！好，谢谢高雄的邱太太，谢谢你哈。哎、欸，这个我们2656-2700，等一下下一节节目，我们还是会继续接 call in 的，观众朋友可以打电话进来跟我们讲你的真心话。我们现在先休息一下，马上回来。